原始点医学完整版，张昭汉医师著，2021年11月出版发行。五、医疗与保健。一、医疗与保健。医疗，有生命必有老病死。为了解决此一问题，治疗必须医疗与保健并用，如此才能改善体伤及热能不足，达到有病可加速疗愈疾病，使重病患者转危为安，无病可抗老增寿，预防疾病。其中医疗可分为内治法与外治法，两者必须在诊断的指导下，以吃药、打针、复健、牵引、手术、针刺、按推等方法，从果或从因处理，使组织器官运作得以改善，从而达到解除疾病症状的目的。但因疾病不仅折磨人，心脏骤停还会危及生命，所以要求医疗必须具有速效。西医的诊疗方法主要是以仪器检查结果研判病情，然后透过医疗方法并从患处下手，以达到从果治病的目的。此即在内治法中配与西药，并用口服、注射、点滴等方式将药物送入体内。在外治法中，通过侵入性手术或非侵入性复健、牵引等方法，直接处理症状或仪器检查出来的异常形态及组织受损，如此才能达到从果改变组织器官运作，快速解除异常及疾病症状的目的。中医与原始点的诊疗方法是通过观察症状，在内治法中或以四诊心法分辨寒热体质，或以体力虚弱病症之有无分辨疾病轻重而给予药食。如此虽可改善体质，达到自愈疾病及抗老增寿的目的，但因内治法之药食不能直接刺激体表的压痛点及经络穴位，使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得以快速解除，故只有保健之功而无医疗之效。在外治法中则是根据症状部位，通过经络理论或辨体伤位置，以决定他处乃至患处的穴位及压痛点，然后用侵入性针刺或非侵入性按推的医疗方法来改善组织器官运作。但不同的是，因疾病是由体伤及热能不足所致，所以原始点的按推还需配合热源温之，如此才能加速解除他处或患处体伤，以达到从因治病的目的。此外，原始点通过医疗按推一条脊椎及七处的压痛点，既可快速解除他处体伤，使疾病消弭于瞬间或无形，又可在其治疗过程中分辨已病或未病之体伤位置。而中医与西医并无此医疗治已病或治未病的诊疗合一方法。保健，保健可分为内治法、外治法及其他，这些方法在诊断的指导下可用来调理身体，
以达到养生及自我疗愈疾病的目的。此即通过观察症状，以外内热源及其他方法来改善体质，加速修复体伤。如此不仅可使疾病消弭于无形，还可使虚弱的体力或受损的组织乃至异常形态得以恢复，从而达到预防疾病、延缓衰老、自愈疾病及增长寿命的目的。所以保健是治疗不可或缺的核心，但不同于中医内服的中药及外灸的艾草。原始点主要是以姜粉、姜粉泥、姜汤作为药食之内热源与温敷之外热源，其中温敷之外热源可大面积用于体伤位置，既由皮肤吸收，直接温暖身体。药食之内热源除可借由饮食改善体质，还可借由灌肠、洗眼、喷或滴鼻腔、口腔、阴道等，使热源直达患处体伤，直接温暖器官。又原始点的医疗按推与保健热源必须并用，期间还要配合其他保健方法，如适当运动、充分休息、良好心态等。也因如此，才能改善特定部位的体伤及热能不足，提升代表人体体力的免疫力、自愈力，以达到无病可抗老增寿、预防疾病。有病可加速疗愈疾病，使危急重病患者转危为安。相较之下，中医的外治法针灸与内治法中药因未必并用，所以难以兼顾体伤与热能不足。艾灸虽可用于体伤位置，但因面积小及时间短，所以难以全面改善体寒。中药因不直接用于患处体伤，而是通过全面改善体质，以期自我疗愈，所以若要做到自愈疾病及抗老增寿，则需持之以恒，日久方显其效。也因如此，对于危急重病患者，用艾灸与中药处理，往往会左支右绌，应付不来。倘若又不设法改进其缺失，并找出大开关按推，则恐回天乏术，转机无望。至于西医的治疗方法，虽可直接改变组织器官运作，从果快速解除异常及疾病症状，但它却没有中医与原始点的保健方法，不知要用外内热源从因改善体质，以达到自愈疾病及抗老增寿的目的。故不论是内治法或外治法，皆只有医疗之功，而无保健之效。综上所述，就治疗而言，西医不论是内治法或外治法，皆具有改变组织器官运作，达到快速解除异常及疾病症状的医疗功效。中医与原始点的内治法则否。中医与原始点不论是内治法或外治法，皆具有改善热能不足、达到自愈疾病及抗老增寿、预防疾病的保健功效。西医的内治法与外治法则否。
就诊疗而言，中医与原始点是以症状作为诊疗对象，故从因治病，既不需仪器检查，也不用处理异常。西医是以仪器检查结果作为主要诊疗对象，故从果治病，不仅需要仪器检查，还要治疗异常。此为中医原始点与西医之根本差异。治疗重病，首先是保存生命，其次才是解除症状。由于热能是推动组织器官正常运作，以维持生命的主要因素，所以只要是重病，皆需以热源改善热能不足为主。由此可知，热能是阴中之阴，重中之重。故病重时，与其外求医疗，通过手术、打针、吃药等方法，从果改变组织器官运作，快速解除异常及疾病症状，不如内求保健，通过运动、调心、温补等方法，从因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如此既可保命，又可自我疗愈疾病。可见治疗重病，保健比医疗更为简易，更为根本，更为重要。二、内治法。在内治法中，药食对身体的影响有两种要素，药性与成分。此处药性仅指药食之寒、凉、平、温、热之特性，此两者皆可影响热能作用与组织器官运作。但药性主要是从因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以达到预防疾病、延缓衰老、自愈疾病及增长寿命的目的，故属保健。成分主要是从果改变组织器官运作，以达到快速解除异常及疾病症状的目的，故属医疗。生活中常利用药食之成分、药性来疗愈疾病及抗老增寿、预防疾病。从医疗保健的角度深入分析，时下流行的保健医疗之法，诸如碱性食物，胃可改变酸性体质；生机饮食，胃可保全营养成分；人造维生素、水果酵素，乃至包括疫苗在内的西药等，多属寒凉，且皆聚焦在成分而非药性。其中属医疗者，仅有除疫苗外的西药。疫苗及时下流行的保健医疗诸法，其成分既无改变组织器官运作，以达到快速解除症状之功，其药性亦无改善热能不足，以达到自愈疾病及抗老增寿、预防疾病之效。不仅称不上是医疗，也算不得是保健，故对身体弊多于利。虽然西医宣称接种疫苗可产生抗体，即使感染病毒也会使症状减轻、死亡减少，但无论其统计数字如何支撑这一观点，却无法磨灭疫苗极寒。接种后会严重消耗热能，加重体伤，导致疾病乃至死亡的这一事实。所以要求民众接种疫苗，
恐未蒙其利，已先受其害。此外，病毒会随时间推移而消失，只需暂避风头即可。万一感染而有症状，根本解决之道是通过原始点的按推与热源，从因改善体质，如此就可提升人体的免疫力、自愈力，从而达到保命及疗愈疾病的目的。温热性药食与寒凉性药食不同，它是通过其药性从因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虽不求治病之功，却可收因变果转之效，以达到预防疾病、延缓衰老、自愈疾病及增长寿命的保健目的。所以它不仅适用于所有体质，还可长期服用。但温热性药食不能像寒凉性西药通过其成分来解除症状。为了帮助读者理解，就举外内热源的例子加以说明。比如用红豆袋加热外敷，可改善各种症状。如果是其成分有效，为何吃红豆却不见效？外敷时又何须先加热？再如经晒干炒过的干姜片与鲜姜片的成分相同，为何疗效却不相同？冷服姜汤其成分不变，为何疗效不彰？故加热过的红豆袋跟姜一样，只是一种热源。也正是这种热源才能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以达到保命及自愈疾病的功效。综上所述，可见温热性药食能使症状痊愈，是通过其药性而非其成分。此理既明，则用药疗疾或饮食养生，若要从因下手，以期改善热能不足，达到自愈疾病及抗老增寿的保健功效，只需善用药食之药性，从保养热能着手，而不必在意其成分，选方配伍即可大为简化。反之，若从果着手，为求改变组织器官运作，达到快速解除异常及疾病症状的医疗功效，就要强调成分，以对治不断变化的病情。所以选方配伍或药物研发就变得极为复杂。按此中所谓用温热性药食不必在意成分，是指不必追求所谓个别的有效成分，而不是否定药性与成分的关系。药性虽不即是成分，但也离不开成分，它是所有成分整体和合的作用。所以若从药食中抽取单一的有效成分，即失其整体的作用。就像树叶的光合作用要靠叶绿素，但单独抽离出来的叶绿素就失去这个功能了。人体的热能主要来自于食物，而食物药性有温热与寒凉的不同，两者皆可经由人体消化吸收后转化成热能。但药性之寒热对人体是有影响的。如果将食物比喻为燃料，则温热药性犹如助燃剂，可减少食物消化过程中热能的消耗。
寒凉药性犹如阻燃剂，会增加食物消化过程中热能的消耗，令虚弱者不堪承受。故欲趋利避害，需善辨药食之寒热药性。其辨别规律，经多年观察重病患者饮食用药反应，总结如下。以胃辨，甜、酸、属寒，甘、咸、淡、属凉，辛属温，辣属热，苦则不定，但多属寒凉。以类分，水、海产属凉，茶、水果属寒或凉，油、酒类、因酒精性寒皆属寒。由于寒凉性药食皆需仰赖身体的热能去推动组织器官运作，才能被吸收转化后发挥其效用。对轻重症体力上佳者，适量服用固然无妨，但对重病体力已弱者，却会使热能更加不足，是不适宜的。故寒凉性药食是否可用，当视自身体力之强弱及病情之轻重而定。若服食后感觉不适或体力变差，说明热能已经不足，食之有害，应当减停，改以增强饮食之温热性及加强运动来补救。综上所述，身患重病体力已弱者，最好进食酒、冰品、生冷海鲜及蔬果、水果酵素、人造维生素，并少依赖药物，避免接种疫苗。日常饮食应少糖、少油、少盐、少醋、少水、少加工品，少转基因食物，多温热性药食。温热性药食既然如此重要，为何不能说有治病功效？举姜为例，当发烧咽痛、咳嗽痰多，服温热姜汤而痊愈，一般人就会认为姜具有退烧消炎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当痛经、腹泻、便秘，用姜粉或姜汤灌肠而痊愈，则又认为姜具有活血止痛、止泻通便的功效。如此延伸，好像姜具有各种治病功效，但这并非事实。就如同汽车没油，一切功能失效，加油后又恢复正常运作，此时能说汽油具有导航、音响、空调的功能吗？若有，只需买桶汽油，不就可以知方位、听音乐、吹冷气了吗？显然，汽油不具任何特定的功能，它只是一种能源，提供汽车运转所需的能量，使汽车各种设备在此能量驱动下恢复正常运转，才展现出种种功能。同理，姜也不具任何治病功效，它只是一种热源，可被身体吸收转化为热能，使身体组织器官在此热能推动下恢复正常运作，才达到治病功效。由此可见，疾病之所以能够得到痊愈，主要是靠自身修复的。但若不了解此事实真相，当病好了，就会误以为是温热性药食的功效，
对治病功效的迷思即由此而起。换言之，虽然药食可通过成分、药性以解除症状，但不能因此就说药食有治病功效。因为药食只是一种源，终须透过身体热能作用及组织器官运作的因，才能解除疾病症状的果。倘若不谈身体的运作，而宣称药食可以产生抗体、抗凝血等，或补甲状腺素、荷尔蒙等，或治高血压、糖尿病、心脏病、肿瘤等，这就像汽油的源，不经汽车空调系统运作的因，就可产生冷气的果一样，明显犯了弃因谈缘而说缘治果的过失。